来临的音乐会，我们五人将为大家呈现一系列耳熟能详的广东音乐名曲，包括有《平湖秋月》《蕉林喜雨》等。《平湖秋月》这首曲子由吕文成先生创作于20世纪20年代，全曲采用了江南民歌为素材，以高胡奏出富有广东音乐风格的旋律，展现了西湖八景之一平湖秋月的生动意境。蕉林喜雨是广东音乐富有代表性的作品之一，它体现了广东音乐清新流畅的风格。另外，我们也特别邀请到了来自中国的著名高胡演奏家余乐夫先生，作为这场音乐会的音乐指导和客卿演奏家。来临的11月8号，赏心悦目音乐会，我们不见不散。